喂，大家好，我是 Don Ang，Persatuan Amal Semangat Semut 的 NU 主席。虽然我今年20岁，但是为社会贡献一份力量，从来不分年纪、不分种族的。我将带领一群年轻的朋友，共同完成2026年爱心扶持节慈善市集，帮助390名小天使从社会问题蜕变成社会栋梁，为善最乐。我邀请年轻的朋友们一起加入，成为我们的团队，一起帮忙宣传、筹款，在2026年1月31日和2月1日成为义工，让我们汇聚青春的力量，把爱与温暖传得更远，点亮它，温暖我，共创美好时刻。Pay it forward, props to you.